秀出手掌上的伤痕是华同学在打工时被美工刀割伤，让他至今心有余悸。还有今年升大二的 Casey， 在群组找打工，却没想到沦为诈骗人头，遭到起诉。还有曾同学在疫情期间应征陪小孩玩的姐姐，却被雇主以未通过试用期为由，时薪从160降为100元。人力银行调查发现，有高达38%的学生在打工时遭受到不合理的对待。就是我知道这个没有在我工作的范围内，然后就是那天就是人特别多，然后我帮忙试胶膜的时候，我就也有点心急，然后就美工刀就有点割到手，血就越流越多，然后止不住，然后就发现伤口有点深，然后就送医，然后就缝3针。我认识的朋友，然后跟我介绍一个需要就是只要去超商帮忙缴代码的费用，然后跟帮他们转账。这样一笔就可以赚50元。过没多久就被警察通知说我的账户被冻结了，然后后来才知道我的账户被当作诈骗集团的人头户，然后所以因此也吃上官司，然后目前在地检署就是处理当中。人力银行表示，多数学生遇到不合理对待时都选择低调处理，甚至高达70%自认倒霉，忍气吞声，只有不到20%会向主管及公司反映，向主管机关检举的比例更是少之又少。其实呢，我们一直以来都有发现说，因为这些打工族群，他们相对过去比较没有类似的社会经验，所以他们可能会以为说，不要你缴交证件或是不要你签约就不会构成诈骗。但其实现在诈骗的方式有很多，所以即便你任何的，像我们今天有一个个案，他是任何的证件他都没有缴交，他只是提供他的账户的账号而已，就连这样子都会变成一个新兴的诈骗手法。人力银行呼吁学生找工作时可以透过正规合法的管道，确保工作职缺为经济部登记有案的公司行号，才能有效保障权益，避免误入求职陷阱。记者林习慧台北报道。